换点 PVC 游戏中不同阶段的人是如何运用能量豆的。首先是钢琴游戏的小萌新，这些僵尸有什么了不起的，我一定能顶得住。完蛋了，让你们看看我能量豆的厉害。前期接触能量豆的他们都会有省吃俭用的行为，达到一定阶段的高手玩家是这样的。哼哼，我可不像他们那么抠，只要种下能量花，这种小玩意儿应有尽有。顶级大神玩家的理解是这样的。哎，戴上紫手套能量豆，让你看看什么叫做天下无敌。谢谢大家点个赞哦。